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要在这个八厘的珠子的外围再滚上这个十五厘的金边，这样作品才会亮起来，因为这样子看起来比较暗一点点。那我们等一下在做滚边之后它就会变比较亮。好，但是这里有一个地方要稍微注意一下，因为要注意到正上面跟下面的问题。好，这个别针在上，那这个地方是下面，下面的地方我们要做一个像这样子的坠饰。好，那这个坠饰的部分哈，因为会有数量的问题，因为我们等一下做的这个是两颗一组，两颗八厘的珠子做一组。那变成说你如果是这样子的方向，顺逆时针方向顺时针方向在做的时候，你要注意就是说你要偏离这个正中心的位置的不要在正中间开始做，因为正中间的位置我们要做这一个坠饰流这个流苏的地方。那因为你这个数量是奇数还偶数不一定，所以我们会把这个中间的这个地方作为最后面的缓冲的一个这个是可以中间的地方可以做四颗或是五颗这样子。如果是奇数你就弄五颗，那如果是偶数你就是四颗，所以这个是最后留到最后做缓冲。那有一个方法你也是可以先算一下了，但是那太费事了，所以我们就把这个线呢就是调整到这个就离开这也不能在右侧哦，要在左侧，就是要离开这个中心点过来，大概就是如果是中心点这样下来大概五颗六颗的位置的地方开始做。好，所以现在如果一开始你就是从这个地方开始做的话就比较不要再调整线，那如果一开始你是从正中间开始做，那就要再调整线到这个在正面看起来正下方的左手左侧的位置哈，大概在左侧第二颗珍珠下面，好，比较就是这里有比较多的充裕的空间可以做调整，就是在正面看下来左侧第二颗珍珠的下面开始，那线要调整到那个位置去。所以要调整到这边来嘛，线在这里对不对，那我们就上下回穿用这样子就可以了。好，我们现在线在 这个外侧往内侧直接前进珠子就可以了。好，就用人字边的那个收线的方法这样子穿过珠子就可以了。好，不要穿过皮部，直接这样一上一下一上一下就可以前进到你要的那个珠子那里。好，那我们现在已经调整到差不多的位置了哈，就开始要来做那个编织的动作，一次加三颗十五厘的金色珠子，三颗，一样像刚才的那个调整线的时候一样，现在在这一颗珠左手边这一颗线出来的珠子，那由上往下前进右手边的珠子八厘，好，这样子就会在外侧加一个金边的感觉。那在隔壁的珠子就由下往上出去，再加三颗，每一次都是加三颗十五厘的珠子，三颗，再由上往下前进右手边的珠子，就像刚才我们在调整线的时候的方式一样，只是这一次我们有加那个十五厘的日本小珠，那就持续的以这个方式来加珠子滚边。好，那我们这样子做到这边来的时候，我们就要来算一下这个地方要怎么中间要加几，要用四颗还是五颗的珠子去做那个流坠的那个流苏的那个地方。去啊，已经在这个八厘的珠子外面加了一圈的这个十五厘的金珠。好，那到这个
快接近这个中间的这个底部中间的位置的时候，因为这边是别针的地方，然后要记得哦，这个流苏一定要在这个底下的这个位置哈，要跟别针是相反的方向。那到这个地方你就要停下来稍微注意一下，因为已经接近这个中间点嘛哈。这个爪钻对过来，这个是中间的位置，那我们要在这里是留四颗还是五颗，要估算一下哈。如果像这样看起来是五颗的时候，好，那我们这边左侧的话剩两颗，刚好一组是够的。那如果以这边算过来的话，一二三，三颗不够，所以很显然我们这边就不能够留五颗，可能就留六颗也没关系。因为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留四颗，会有一个现象，因为我们刚好没有在那个正中间的位置，你自己大概斟酌一下。如果这边把它中间只要留四颗的话，来这里两颗两颗四颗，那这里四颗，是不是它比较偏右侧一点点？好，那如果我们这边是就是留一二，这里一二，好，那我们把它如果说一二三四，那这样子会偏左侧，所以我们就直接这样一二，这边留两颗是给右侧，然后这边也是给两颗给左侧，那这样子的话，它中间就比较不会那么明显是有差一点点，好，事实上是有偏了哈。它没有在正中间，因为我们的正中间刚好在那个空的位置上，所以就是把握一个原则，如果你剩下的一二三，你看我们这还没有编的柱子的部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是偶数，那你中间做坠子的地方就是偶数。如果这个地方你剩下的是奇数，来，我把一颗挡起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如果是奇数的时候，你中间这个地方留的就要是奇数。看啊，你看这两颗两颗一组嘛，一二，好，那就剩下五颗，好，或者是三颗这样子的意思哈，就把握一个原则。到这个已经快接近这个底部的地方的时候，就要停下来，底下这一颗爪钻的地方。就要附近就要停下来算一下，剩下是奇数还是偶数的珠子，那同时确认一下你到底要以四颗为主，还是三颗，还是五颗六颗，好，所以自己要看一下。好，那如果说你要留比较多的时候，你要让你的这个，因为我这个地方是以五颗珠子为主，因为我刚好有一颗在正中间，有没有？所以将来如果，因为这个很难啦，因为你会从这边开始算，所以你不知道那个距离缝到这里会剩下大概是怎么样，很难，所以就是要凭经验，那把握一个原则，就是如果剩下的是奇数，那就中间就留奇数，那如果是偶数，就是要用偶数，这样子而已。好，那我们刚才是说你要留那个偶数嘛，六颗，那我们就再做一组就好。一样加一个三颗的那个十五零日本珠，再回穿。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再由下往上前进下一颗珠子哈。好，那这里我们就要一二三四五六，来，这颗开始算一二三四五六。要这么宽，好，那我们就因为我讲义上写的是加七颗珠子，我加七颗珠子，七颗的十五零的金珠。那这里我们肯定要稍微斟酌一下，因为我讲义写的是四颗跟五颗的那个珠子的数量，那我们可以这么判断，好。因为我们会有六颗，所以会到一二三四五六，会到这里来。那这三颗
是不是就它的正中间？那各位有没有发现，它是不是刚好贴着这个长度？是不是刚好贴着？那这样我要让它有垂坠感，我就竹子的数量要再增加。好，这样子会刚好是它的宽度嘛，只是刚刚好而已嘛。好，所以我将刚刚加了七颗嘛，那我再多加两颗，我要让它垂坠长一点点，所以我多加两颗，我总共加了九颗。那接下来就都一样了，加一颗三米的珍珠，一颗六米的珍珠，接下来要加那个胖水滴之前，椭圆水滴之前，我们是加六颗的石武林。那接下来要加这个胖水滴的时候就有方向的问题，因为这个椭圆水滴的这个正面它事实上是有一点透明感，那背面的话它就是会觉得好像有一层金属的那个薄膜啊，那基本上是透明感的是正面，那我们在编的时候就要正面对正面，不可以这样子啊，所以这个是背面对正面哦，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基本上我们就是把它摆在串珠垫上，这样你就不会有方向的问题，你拿在手上比较容易搞混，那我们就正面对正面，然后由这样子穿过水滴，再加五颗石武林的金色，再加五颗，加五颗之后呢，由珍珠下面的一颗石武林开始往上回穿，这里就由珍珠的下面的那颗石武林的金珠开始由下往上回穿，金珠、六粒珍珠、三粒珍珠，再一颗石武林之后，把线拉起来。那这里剩下几颗你就加几颗，这个线上面是不是应该还有八颗，因为我们刚才加了九颗，这里应该还有八颗的石武林珠子，所以我们这一侧也是加八颗，八颗，然后这里要前进哪里？一，这里是第一颗，一二三四五六，由这里下来，那我们是不是就剩下两颗可以去做那个滚边的地方？这样，好。那如果你觉得这个地方不牢固，需要做回穿的动作，你就这样子再调整线。这样子上来下去，一二三四五，就回到那里了哈。就这是线是出来是这一颗嘛，那我们就由下往上前进，就是把线调整到你那个要再回穿的那个位置上。因为那颗圆椭圆水滴也不便宜，所以我们再做一下回穿的动作。如果你拿正面不好做，你也可以调整一下角度哈，让你自己方便编制就好。那这里就要稍微注意一下哦，因为你要这样子上来，好，其实都可以了。那最后在这里的时候，你就不要再往那边走了。
好，因为我们要继续前进，所以就要往这边走。做最后一组的滚边那个树林。好，那这样就已经全部滚一边了嘛，一圈了嘛，好，而且也就是，整个坠子也加好了，这样子，好。那这里要收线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线不可以直接剪掉，那我们要怎么做收线？可以把这个线啊调整到这个里面来，那可能不太好穿。那我们也可以有一个方式，就是你在这个人字边的地方，对砖边的这个起底的这个地方去做那个收线的动作，但是会比较不牢一点点。那我会建议就是说，这个时候就要回穿到皮部去。好，那一样就是像我们在编制的时候一样，就是穿过来这里前进皮部。但是你那个位置就要稍微看一下，不要让它很多条线这样子，穿过皮部，再回穿这个它的那一组的那个珠子，对应的珠子，你就可以再往前移动，再回穿皮部，回穿这一组的对应的日本珠。那基本上就是你穿几次这样子之后，也是不建议线直接剪掉，我们还是要把它做一个稍微的那个固定。虽然它这样子有稍微固定的，但是我们会就是为了让我们的线不要松脱嘛，因为最后结束了这个地方，我们会把它收到比较中间的位置来，就是在这个位置底下。那这是回穿的时候线都不要卡到，不要卡到珠子。好，那我们如果说要把这个地方收线的话，我们把这个针从两片皮部的中间穿进去。那因为中间有涂一点点白胶，所以可能不是很好前进，所以你要找那个比较好前进的方向。注意手不要被针戳到，那从背面去把它抽出来，但就是一样，就是要让它前进哈。那背面这里，那穿到背面的时候，我们就是尽量让它从这个背面的中间出来的哈，就是让它有一个间距啊。那用工具稍微辅助一下，你比较不会那么辛苦。那还是一样要注意这个线哦，不要一拉紧了之后就很难再去把它抽出来哈。线不要卡到任何的珠子。好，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线剪掉，这样子就完成了。